大家好，这里是君园艺。温室一般分为几种，一种是正规的常年可以运转的种菜种花的温室，还有一种呢是可以像植物园里面的那种展览参观的温室。那再有一种呢，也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这种简易温室，也叫 hoop houses。那我发现呢，现在也有不少人在自家的院子里面搭一个这种简易的温室啊。这种小型的简易温室，基本上呢跟这个原理是一样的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这种商业的简易温室，它是外观长成什么样子，里面都有哪些设施，以及它的主要用途。那希望对大家的这个种植过程能有所帮助。首先，这种简易温室的结构基本都是金属框架，外罩有双层的塑料薄膜。这个塑料薄膜呢，一般是几年进行更换一次。简易温室的地面最常见的材料就是这种园艺用的黑色塑料布，那也有人在中间会铺一个水泥步道，这样如果推小车或者是设备进来的时候就更方便。但是最不建议用的就是石子儿，因为使用和打理起来的时候特别的麻烦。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就是通风，那通风呢对于温室种植来说太重要了。大部分的这种简易温室呢，它都是有通风窗口，或者是专门装有风扇。那如果没有呢，在需要的时候一定要将这个门打开，进行及时的通风。这个通风的目的呢有几个，一个是可以降温，还有一个是可以降低湿度。那再有一个呢，就是可以很大程度的预防一些病虫害。大部分的这种简易温室呢，也是装有给肥给水的这个灌溉系统。那如果没有呢，一台 Dosotron， 中文叫定比稀释器，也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的，只要是有水源就可以。我见到的多数的这种商业温室都是带有加热器的，因为这种简易温室呢，它在白天阳光非常好的时候，由于温室效应，温度可以达到非常高，但是夜间呢，它的保暖效果并不是很好，还是需要一定的加热。当然了，具体要看种什么样的植物。这种简易温室的主要用途呢，一是可以在冬季的时候存放一些多年生的盆栽，再有呢，就是可以在春季室外温度还比较低的时候，将一些1年生的这些植物呢，提前的移到这个简易温室里面，这样呢就可以节约正规温室里面的使用空间。因为在加拿大，所有的这些花商啊，都是在5月份将所有的植物基本上全销售掉。那在这之前呢，这些花都要存放在这个温室里，空间使用是非常紧张的。那如果我们自己家院子里有这样一个简易的温室，好处简直是太多了。首先就是一些和我们本地的这个植物耐寒区不相符的植物，在这个温室里就可以安全过冬了。那再有呢，就是育苗，如果有这样一个温室就容易得多，否则如果在室内育苗的话，那肯定是要给补光灯的，不然很难种好。好，今天就分享这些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